个阶段，成就更好的自己，勇于追梦，更好的未来就在眼前。你如果不参加比赛咧，系嘥咗你。你是令到好多数人有希望。冇谂过，我居然都会有粉丝。多谢你哋。中年好声音三新马赛区招募，星期五截止啦！立即参加，下一个亮眼新星可能就是你。中年三嚟啦！想成为我哋师弟师妹？唔好等啦，快啲扫 QR code 报名啦！所有罪孽都系张翠生一人所为。如果真的有报应的，不要报喜无忌和你身上，一切等我来承担。仲快啲放咗无忌孩儿，你仲系张三丰、张真人？无忌，无忌，你哋唔好伤害我无忌啊！话埋你，忍叔叔，只要你讲出金毛狮王谢生嘅下落，我就俾个仔你。唔好讲啊，梁真，唔好讲啊！你阿爹已经死咗噶啦，死
咗唔可以发生，知唔知啊？阿爹啊，阿爹啊，阿爹啊，你唔好死啊，爹啊！先夫已逝，我就将金毛狮王嘅下落讲俾你听。千祈唔好啊，娘亲！收声！康文大师，我只系讲俾你一个人听，请你过嚟。善哉善哉，如果恩事主你肯早啲讲嘅，张五侠就不至于白白枉死啦。金毛狮王谢信，佢匿埋。咩话？你大声啲讲。佢就喺呢度，你哋少林自己揾佢。我就讲咁多，到时你就揾到佢噶。康文点啊？大师佢讲咩？系咯，我都唔知啊。佢话讲俾你听噶。OK， 等你长大之后。要提防女人，越靓嘅女人越会呃人。娘亲头先冇讲到嘢俾个老和尚听啊！娘亲，娘亲系咪好靓？你阿爹死咗佢啦，娘亲将你交俾太师伯，叫太师傅。太师傅。我不给太师傅，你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发生咩事啊？太师傅，做咩唔俾我睇啊？你做咩揞住我对眼啊？太师傅，放开我，俾我睇下啊！太师傅，娘亲，娘亲，你做咩？娘亲，你发生咩事啊？放开我啊！太师傅，娘亲，你发生咩事啊？太师傅，不要见到我。娘亲，娘亲，你怎么死啊？娘亲，娘亲啊，你不死啊，娘亲，你不当低无忌啊！无忌，马可以，无忌，我知道娘亲噶，系你哋，系你哋害死我哋。各位 YouTube 的观众朋友，我是黄志文 Mandy， 我是六号六号明啊，即刻 subscribe 欢乐 APM YouTube 频道这个 channel 就可以收看精选的 TVB 剧集了。还有英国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最近新出了一条专为你们而设的 YouTube channel TVBJUK， 将今年最精彩的剧集带给你们，记得 subscribe 啊。